去年10月初，市长为贴正式对外宣布优拜要来台南。而过年以后，目前现有驾驶77站的 T 拜系统拢陆续拆除，改优拜2.0系统。高雄局长表示 ，T 拜合约就是到2028杂志3月开始由美骑单车正式接受营运，目前进度一切顺利，希望上路以后符合民众需求。微笑单车公司呢，第一阶段要启用的时候，至少要满足原来 T-Bike 77站的服务，而且要接续所以它最迟要在3月1号以前营运那这段时间我们积极的跟微笑单车公司做会勘，因为还是会有场地，因为 T-Bike 还没有完全拆掉所以会有周边。哪里可以设 U-Bike 的这个场地的会勘啊、设置还有一些工程界面的问题，那我们花了很多的时间处理这些事情。那我们目前建制还算顺利那如果一切顺利，我看一下进度，应该有机会。我们如果可以提早完成，我们就会提早来上线营运了那我想这部分最后还在做盘点为了吸引民众使用新的 U-Bike 来休闲、来通勤，带动新一波骑公共自行车由台南的风潮，高雄局长进一步表示，目前正在研议营运初期的优惠。目前我们 T-Bike 分也是跟其他县市的 U-Bike 是类似的只是只有后面比如说是第2小时之后才得进，还是第4小时才得进，有一点点的些许的不同那我们目前跟 U-Bike 是这协议是会采跟其他县市的 U-Bike 一致的因为这样这跨县市才比较好处理至于上线初期，因为全国他们在其他县市也都有初期的优惠，因为要鼓励使用所以我们一定会研拟上线初期的这个优惠的这些措施。电池公共自行车初期会先以现有77站更新，年底将规划到300站，并且以扩大到500站作为目标。电视新闻，军及何乔邦采访报道。